6点24分，早安！气象时间持续带您关心中台卡努的最新动向。现在气象局持续针对这个台风发布海上还有陆上台风警报。陆上警报范围特别留意的就是在基隆、还有大台北地区以及宜兰地区。海面的部分呢，则是在北部海面以及包含在东北部的海面，船只要严加戒备。但是我们来看看卡努台风在过去几个小时移动的速度非常缓慢，而接下来因为呢导引气流不明显的关系，所以说它的时速也会非常缓慢的移动。在目前呢，它距离我们台北东北东方370公里，但是呢到明天的差不多这个时候，只移动了非常小的一个范围，所以说呢，接下来恐怕要等到周末之后，它的移动速度才会比较加快的明显往北转离开，因此呢，恐怕会影响我们的时间会再拉长，提醒大家要特别留意。我们也来看看，在昨天开始，其实风雨就有比较明显的增大，像是在桃园的拉拉山，还有苗栗的头屋，累积雨量都有超过100毫米。而在整个西半部，特别是沿海地区跟山区，也都有一些间歇性的风雨出现。而在今天呢，我们来看看，从凌晨到刚刚为止，包含在整个山区之外，还有特别是北部地区，也都有比较明显的这种台风的降雨出现。所以呢，要特别带您关心的是，我们来看看雷达回波图，就可以看到台风现在距离我们非常接近，而且它的暴风半径有280公里，算是一个很大的台风，结构非常扎实。随着今天它离我们越来越近，到明天的一个清晨这一段时间要留意，它有一些比较强的这种螺旋雨带，只要移入的话，就会带来这种短延时的强降雨，特别呢是在山区还有北部地区都有可能会发生。所以要特别注意，目前气象局也针对了苗栗以北地区，还有中部山区发布的是大雨特报，甚至有一些地方不排除累积雨量有可能会达到豪雨等级。而今天的一个整体降雨趋势呢，我们来看，在上午的8点到晚上这段时间，主要呢就是在山区，还有包含北部的平地会很有感，有些地方的累积雨量12小时就有可能会来到接近100甚至是100毫米以上。那么到今天晚上到明天清晨这段时间，可以说是它的暴风圈距离我们最接近的时候，所以说呢，风雨也会更加明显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在整个山区就来到紫色的颜色，而另外呢，北部的地区降雨还是持续，要留意的是，可能这种间歇性的降雨下来之外，累积的雨量也会很惊人。那么到了礼拜4的这一段时间呢，同样的我们还是要留意这样子的降雨呢，恐怕还是会持续的下，大家要特别注意。而接下来几天的一个天气状况，我们来看看，今天晚上开始暴风圈距离我们很近，但是礼拜5的时候，您可以发现它几乎是没有太大的变动，尤其呢是因为当它的一个速度很缓慢的状况之下，它会摇摆的移动，那么在整个路径的范围当然就有可能会随之扩大。因此呢，我还是要特别提醒观众朋友，虽然说今天呢北基有这个停班课，但是呢还是要留意台风带来的威胁，如果可以的话，尽可能待在室内，同时山区还有海边千万不要前往。以上是这节的气象资讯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